其实它写的有9种，实际上第9种是全暗的模式。那它都取了一些非常文青的名字，所以可以给你们看一下。嘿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们现在来看它的灯光效果。那拨动这个杆子就可以切换灯光。这一个模式叫做水波灵，它其实就是一个随机亮的模式。然后再来这个是语音绕，语音绕其实是单点亮。那它其实注意到这上方原本应该是打字机的那个波动的杆子，那它这边是设计成灯光，那它会按照你的键在哪一个方向，然后做不同的亮度，像这样子，它过来会从这边亮。然后再来就是流星雨，流星雨它就是有点像闪电的模式。接着就是翡冷翠，翡冷翠其实就是全亮。全亮的情况下，它预设是最亮的亮度。那它可以用 FN 加上下键来调亮度。总共有4段，现在这个就是全关。这个是1阶、2阶、3阶、4阶，然后再来是深海滨。深海滨它其实是一个呼吸灯，然后接下来是蓝琉璃，它是一个横向的单点亮的模式。接着是爱琴海，它其实是有一个水波纹的感觉。接着是英雄联盟，它亮的是1234 QWER 跟 ASDF 以及 Caps Lock and Tab 键。这个应该是英雄联盟的要操作的主要按键吧。可是因为它的那个底板会反射，所以它其实是有点一坨的感觉，比较没办法很明确知道哪几颗灯在亮。只知道是这个区域这样子。那第9种就是聆听页，讲得很好听，但是它其实只是全暗模式。那灯光就是介绍到这边。那它的打字的声音是这样子。它的单倍键其实声音跟按的手感都是差不多的。常键也蛮稳的。稍微肉一点，有这一颗 Enter 比较软，对，比较软一点。空白它感觉有另外再加磅数或者怎么样，总之空白意外的没有很软。OK， 好，那就先这样。